妈，你要多保重身体，不要让我担心了啦。好啦，你放心了。妈，你记得要去看医生哦。放心啦，没事。好，你快忙吧啊！妈妈不想让我担心，但是她不知道，她一咳嗽，我的心也会痛。川贝枇杷露，清热宣肺，化痰止咳。哦，你们这些男人哦，就知道乱花钱。喏，这是你爸买的，你大舅买的，你二叔，你表哥。可是你们男人不做饭，真的不懂啊。这油烟里有300多种有害物质，特别是丙烯醛，对呼吸系统损伤特别大。咽喉炎、气管炎、肺炎都跟油烟有关系啊。所以呢，我换了台方太智能油烟机，净吸直排不跑烟，呛不到油烟，喉咙自然就舒服啦。啊，方太智能油烟机，四面八方不跑烟，保护你的美丽和健康。小姐，我前几天买的咳嗽药水可不可以帮我退货啊？我没有拆过啊，我真的没有拆过耶。